大封号武帝之一绝世虎飞扬在天荡山脉陨落，于15年后转世重生，化为天水国公子李云霄，开启了一场与当世无数天才相争锋的逆天之旅。万剑阵图中顿时被劈开了一条通道，秦川收剑而立，一手抓着周楚，一步踏出。放肆！李云霄沉声怒喝，谁允许你离开了？一捧金光亮起，剑图通道的尽头，李云霄眉心处一闪，界神碑轰然而出，金色光环在碑身上流转，眨眼间就化成一座巨山压下。轰！秦川周身荡漾的湛蓝光芒在世界之力下被镇住，整个身体一凝，再无法移动半分。界神碑落下数寸，将蓝光震散大片。周楚受到巨大冲击，忍不住张口再次喷出血来，脸上露出了惶恐之色。他体内的剑势再次恶化，被修复的主经脉直接崩开，伤口大面积的向四周扩散。李云霄，你欺人太甚！秦川惊怒不已，大吼道：“非要一决生死吗？”李云霄冷然道：“对于记性不好的人，本少没功夫再墨迹，就永远留在这片长空下吧。”他双手飞速掐诀，一道道的经文打入界神碑中，世界之力化作一圈圈的光芒荡漾，将两人彻底镇压。周楚再次喷出一口血来，身上的夜灵宝衣也激发起来，自行护体，散发出幽幽之光。秦川则是眼里闪过一丝狠厉，面色决然。他长剑一斩，竖立在身前，剑上不断有蓝光浮动，化作一道道剑圈迸射开来。牵引剑在手中一颤，棱光映照，将所有光芒一下折开，顿时化成赤橙黄绿青蓝紫九色之光。月夜古铜，有剑牵引，如人如玉，九玄皆望，九境尽绝。试问何色？何味？何影？何音？何去？何尽？九道色光合一，一片白芒捧起，月华下蒙蒙四野。剑上一股浩瀚伟力跨越而来，庄严肃穆，斩碎一切。李云霄浑身大震，双眸中射出骇然金芒，那一剑之威若茫茫宇宙，无穷无尽。十方神迹，他内心狂震，脑中顿时闪过这四个字，那种伟岸肃穆之威如同他的神迹铜树一般浩瀚无垠。轰！界神碑下伟力冲撞，虚空震裂，两股力量交织之下，桎梏身体的力量在不断的消散。秦川脸色惨白的几乎透明，单手掐诀，和周楚的身影一下子变得模糊起来，但那双湛蓝色的眼睛却越发的清晰，像是夜空下的星辰，又宛如绝世宝玉。镇压之力破开，秦川殊死一击之下，再次带着几乎昏迷过去的周楚一下消失在天际。轰！那道剑力消失，界神碑再次凝聚威力镇压下去，将一片天空震碎。金环激荡开来，映照的李云霄的脸孔阴沉不定。李云霄一招手，顿时界神碑和北天寒星剑尽数收入体内，这才身影一下模糊，下一刻便出现在栾君浩的身前，伸手抓去。神剑拿来！栾君浩浑身一颤，想要做垂死挣扎，但身体却被李云霄的地气威压彻底镇住，根本难以动弹。他不觉苦涩地笑了起来，一代人杰，九星巅峰的强者竟会落得如此无力无助。虎落平阳被犬欺，落毛凤凰不如鸡。但唯一值得欣慰的是，对方至少是万年以来的绝世天才，死在后浪手中
也算不窝囊了。突然一缕青烟凭空浮现，直接化作一根拐杖往李云霄的手背敲下，两人皆是瞳孔一缩，脸色瞬间截然不同。李云霄当即五指虚无成爪，翻手就迎着拐杖拍击而去，两股力量在空中一震，爆开一股漩涡，一闪而没。栾君浩在这两股力量冲击下震退数丈，忍不住喷出一口血来，但眼中却满是喜色。大掌柜！他惊呼一声，只见虚空中浮现出两道人影，正是韩君亭和葵花婆婆。韩君亭点了一下头说道：栾大人有劳了。栾君浩忙道：应该的，应该的。韩君亭微微点头，便转身望向李云霄，轻轻一笑道：天下第一，同辈无敌，盛名之下，果无虚事。李云霄脸色阴沉，开始暗中调理气息，冷冷地说道：你们一直躲在暗处。韩君亭脸上露出惋惜之色：来晚了，太可惜了，只看见秦川施展十方神技，精彩的无以伦比，老朽真是懊悔啊，之前应该更为惊心动魄吧。李云霄脸色阴沉不定，他不知道韩君亭所言真假，刚才和秦川一战根本无暇他顾，他最为担心的是被对方看出那剑阵来历。但是天剑图即便是在神霄宫内也是绝世功法，普通人难得窥见。怎么云少见到老朽好像并不高兴呢？韩君亭淡淡地说道，脸上的笑容尽数收敛，变得冰冷起来。李云霄道：见到你实在想不出令我高兴的地方，更想不到栾大人竟然是星月斋的，此事若是被万宝楼知道，不知道会有何结果。韩君亭冷然一笑，讥讽道：云少现在还来威胁老朽？他目光一闪，将话题绕开。听说在海木镇的时候，曾经出现过以木化灵，并且落在了云少手中。李云霄心中微动，顿时明白了对方的意图，冷笑道：是又如何？不是又如何？韩君亭淡淡一笑道：老朽对那以木化灵很是喜欢，若是在云少手中的话，希望能够割爱，若不是的话，云少就是在诓骗老朽了。李云霄大笑不已：你的意思是说，不管在不在我手里，反正我必须得交出来，对吧？他眼里满是嘲弄，就像是在看傻子一般。韩君亭脸上微微一红，有些尴尬地咳嗽了两下，但却是点头笑道：跟聪明人说话就是方便。李云霄面色一沉，目光渐渐冰冷起来，寒声说道：但我却不喜欢和自以为是的蠢人说话。韩君亭似乎料到是这个结果，不以为意地说道：云少这是在拒绝老朽的提议了。李云霄哼道：何止是拒绝，若非你是女人，我早一巴掌就扇过去了。放肆！葵花婆婆沉声一喝，拐杖在虚空中一掷，震出道道涟漪，她身上传出澎湃的元力波动，显然已经做好了出手的准备。韩君亭，若是你是个聪明人的话，就将星面拿过来吧。李云霄懒得看他一眼，而是双眸凝聚，盯着韩君亭，一字字冷然说道：否则我会让你后悔的。韩君亭同样是面色一寒，哼道：李云霄，你不觉得自己太过于自大了吗？若是你此刻的状态完好无损，本君或许会忌惮几分，但现在嘛……
他眼中自信满满，一副胜券在握的样子。葵花婆婆沉声说道：大掌柜，他在拖时间。韩君亭轻蔑地笑道：再如何拖延，也不可能短期内弥补他巨大的损耗，除非有瞬间恢复原力的逆天奇物。但是东西还没有到手，还是谨慎一些好啊。葵花婆婆说道。婆婆说的极是，那就有劳婆婆了。韩君亭正色道，面容渐渐地寒了下来，冰冷地望着李云霄。大掌柜放心吧，就让老身来试试这小子的斤两，必然不失所望。葵花婆婆大笑起来，脸上闪过阴霾，提起拐杖便一步步地走了过去。每走一步，脚下的原力波纹就荡漾的急促几分。李云霄心念电转，倍感头疼。此战若是将界神碑里的高手放出来，则必胜无疑。但他不清楚韩君亭在神霄宫的地位，可以肯定的是不会太低。若是贸然杀了，将来如何跟屈红颜交代？可是如果不杀，要么暴露界神碑的秘密，要么自身难保。哼，小子，你不是很狂吗？怎么脸色这么难看呢？葵花婆婆冷笑一声。也难怪，死到临头，论谁都不会有好脸色。她怪笑一声，手中拐杖撩起，劲风激射出来，直接点向李云霄。空中泛起一阵涟漪，一道劲风极为凌厉，发出穿刺之音。他一招就几乎用了全力，没有丝毫的留手。李云霄脸色一沉，身影化作雷电一闪。但对方的九星地气威压封天锁地，而他却是原力仅存十之二三，此消彼长之下，遁术立即受到阻碍。砰！那一道劲风点中他的左肩，爆出一盆金光，直接将肩胛骨炸烂。李云霄痛得抽了一口冷气，震怒地望着自己的伤势，眼中的杀气越来越浓。传言不服实啊，怎么如此之弱，连老身的一招也挡不住。葵花婆婆狞笑不已，再次举起铁拐，欺身而上。拐杖在空中打出层层残影，一下铺天盖地，从四面八方向李云霄扑去。李云霄这下早有防备，身上剑气一起，一道寒芒破空，轰的一下将封锁展开，身化雷电就避开百丈之外。韩君亭，我最后问一次，你真的要一意孤行吗？李云霄咬牙直呼出他的名字，脸孔阴沉的几乎要滴出水来，显然已经到了忍耐极限。韩君亭心中一震，李云霄那眸子中的寒星点点，透着一股让他也忌惮的冷意。但仔细再计算了一遍，此时此地自己是十拿九稳，必胜无疑，对方根本不存在翻盘的可能。话都已经说到这个份上了，难道还有回旋的余地吗？韩君亭冷冷地回应道，那苍老的面容上泛起了一丝红润的光泽，透出几分少女的姿态。